10年之前在欧洲买的一双鞋子，然后因为它的这个鞋底稍微有点磨损了，比较破损一点这种状态啦，然后舍不得丢，就来菜市场这边问一下啊，具体修个鞋底大概是多少钱？弄掉了，掉了，这个再交了。别磨掉太多啊。没有，一点儿都平过来了。这个鞋不能泡水，石根儿啊，一泡水就完了，是吧？是啊。别的地方，这里是下雨汤的，这底都花呀，可以粘个底，前面粘个底30块。颜色有一样的吗？黄颜色的哈，有。你先粘上吧，后面那个底先粘上，粘上后跟粘上再说。那鞋挺贵的哈。啊，是啊。好鞋。之前在国外读书买的。啊，是。哎，对吧？压一顿还有好多钱嘛？这走了多长时间了？走了个10来分钟了吧？往哪儿走的？我没仔细看，是不是我一打电话呗？看我这个底，这个底，哈，这个啊，你想好了？再加这个一共加30是吧？扔了都坏不了。你先把我这个补上，我再考虑。嗯，啊，好。这钉下去不会扎到脚吧？没有，钉一半了，扎这个脚，你看看这么点儿，扎到脚都麻烦了，是吧？这样它不掉了。哦。你看你刚才那个开胶了。早点修磨得那么厉害。好几年了，这个都穿好久了。这儿啊，刚才你看见那是纸的，一点都不筋磨，看见吗？取下的那个。啊。那我如果粘前面，你算我便宜一点，好吧？最便宜的了，我那粘黑色的那个便宜的还30呢，比你要的便宜。后面这个再加前面这个啊。粘到这里60。60行吗？哦，那个是70、40、30、算错了，搞错了。便宜10块钱吗？便宜不了。那你想啊，20块钱能粘那个？我粘那个黑的，刚才那种就30。黑的是吧？对，黑的那个标便宜的就30。那我就先回去问一下他愿不愿意粘，因为我刚拿出来的时候，他是跟我说不用粘。哦，他听他的，他自己穿鞋是吧？听你先问好。反正粘起来只有好处没有坏处。是啊。没法穿了，你看这底光的很，要滑的，光靠粘它不行，粘不住。我这个下面这个如果要贴的话，还要抹一层掉吗？还是直接贴就好了？刮搓一下就好了。搓一下在那个是吧？对，用胶一粘。哦。前面底好粘，它不是纸的胶根儿，胶底。这个跟好了，我看一下啊。哪有钉子钉里来去了？没有，你放心。哦，是，就是害怕这个钉子跑出来啊。小钉，来给你比一下，到哪里用钉子？到的，这了一半这儿了。哦，没事了，放心穿。好。那你如果是前面这边再帮我弄一下，快吗？对。那我给你弄吧，好吧？你就帮我弄了，这一只这边你再帮我修一点。
这边还凸一点点出来，嗯，小一点对，里面那个得对对，凸一点点出来。为什么要搓啊？这样比较好那个粘是吧？好粘心底儿啊。哦，光的是吧？你看搓起有点毛一点。就穿好久了，有点感情了，想说就修一下。不会呀，你得找那个弄那种无色的水，知道吧？啊，把那个鞋面儿稍微刷刷，喷点那个翻新的，那鞋可漂亮了。你知道吧？自个儿会搞吧？自己不会搞，自己不会搞，我们都会搞。你们都会搞啊？无色的喷一层，把它先用那个翻新剂洗一下，洗完了之后干了，再喷一层那个。那你这边可以帮我洗吗？可以呀。那你帮我弄多少钱呢？那个最少40，还得40块钱是吧？洗完了就喷好了。那我先修完回去，我再问一下。对对对，好啊，好吧。对。我先弄了它，至少它好穿能穿。觉得好了再搞啊。啊，对，至少好穿能穿。洗完了跟新的一样。这个也要上钉吗？这不上钉，这个粘上去就行了，是吧？胶底跟胶底好粘。好好好。你粘起钉子在前面不行啊。回去和这个来这儿，缝起来肯定我那线可结实了，是吧？不是，我要再回。好了是吧？对。2个都好了。大姐，你那个鞋脱下来给你缝，可以脱下来。有抓了以后吧，他就是一下给你哎，好，谢谢啊，拿走了啊，老板谢谢啊。给这双鞋子赋予新的生命了啊。刚才修了脚后跟，是用他们摊比较好一点的材料，一双脚后跟是花了40块钱人民币。我的杀价功力是很弱的，我看问老板能不能便宜一点，老板说便宜不了，就40块让他修了。在修的过程当中呢，我看了一下他的脚后跟好像稍微厚一点。老板问我说，我的鞋底就是脚后跟前面的那一块有点平滑了，磨损了，走路可能会打滑。啊，老板问我说，要不要再把鞋底也给修一下？我问他说修鞋底多少钱？他说修鞋底得30块钱。那我就想啊，我既然都已经是给你修多一点嘛，对吧？后面也修，前面也修，我就想说看能不能便宜一点，跟老板杀价格，看能不能就60块啊、65块钱这样。老板在修这个小后跟的时候，我看老板的这个在修补的过程当中也是觉得很认真的想要把我这个鞋子修好了，就是其实做工上面来说的话，我个人感觉也蛮认真，也比较精细一点。就想说那这样子的话，就给他修一下鞋底吧。于是就付了70块钱给他。大家觉得我是一个比较抠的人哦，就是喜欢 AA 对吧？但是呢，今天在菜市场门口，修个鞋底70块钱，想要杀个价格60啊或者65块钱啊，就杀的过程中也是不太好意思啊，因为老板一直在讲说什么他们干这个活不容易啊，北京冬天干燥嘛，到了冬天之后呢，手又比较容易开裂等等哦，手磨得很粗什么的，就是在跟我讲这个啦，那就好
常常就是这样容易心软这样。修完之后就等于是让这双鞋子恢复2次的生命，还蛮开心的这样。大家觉得好诶，把一双旧的鞋子拿去修补之后还能再穿，花了70块钱人民币，大家觉得这个价格便宜吗？好吧，就生活日志就跟大家简单的录制到这边啊，感谢大家收看，下期见。